这位小伙呢，他说他就是想找别的男生都不想找的女孩，让他做自己的女朋友。呀，那不大牙吗？男生肯定不愿找他这样的，牙大，他吃的多。大牙一说，他牙说是你啊，我投大圆一票吧。这个就是他说别人都不想找的女生，你还是别投我了。十三号雨烟，你觉得？我觉得应该是美智。我想后期那个请导演帮我 P 一下，这边是美智的头像，然后顶上写压住100元，绝对是美智，因为美智美智了，绝对是他。我也觉得是美智，我压100块钱的，给我 P 上后期。我投大牙，给我压150。我觉得不是我，因为老多人喜欢我了，就是他们还没报上名呢，还没来得及来。大概5年之后会来的啊。我觉得不是我，你们别瞎猜了，压那些钱都没有用。你觉得是谁呢？大圆圆吧，大圆圆吧。我还没等说啥，我只是说这个男孩说了，就想找别的男孩都不稀罕的女孩，让他做自己的女朋友。首先第一点，我觉得这男孩挺个性啊。第二点，你说他找完这个女朋友，在咱们的舞台上找完女朋友，我们大家都说，哎呀，我们都不咋稀罕，但是祝福你们啊。第三点，你说他选人当意中人了，这意中人是高兴啊，是不高兴啊，对吧？小伙子这话一出，好像来做公益慈善似的。是是是啊，哎呀，你们不要的我要，是吗？我总觉得他挺危险的。你说这万一哪个姑娘被他选择当意中人了，这得啥心情吧？这百感交集啊。行，我们先来看看这小伙到底长啥样啊，何方人士，来，掌声有请。全程热烈。大家好，我叫张振声，我来自吉林松原。我的爱情宣言是：柠檬鱼配美娇娘，细心暖男手一枪。这小伙终于出现了啊！你这个喜好太特别了，别人都不稀罕的你就稀罕，是吗？对。那振声 啊，你灭掉7号素素，你是不是认为他就是别的男生很容易惦记那种，所以就灭他了？我觉得就是7号吧，有点太挑了。就是我上期看了一个男生，又给他举条幅，又什么的，觉得那个男生挺好，挺不错的，然后我觉得他好像错过了一个好男人吧。我发现最近有好多小伙在为那个举条幅的小伙鸣不平，来一个灭一个，说啊你举条幅你都不行，那算了，你灭了吧。我发现他错过了举条幅的小伙，他好像以后再就没有姻缘了。他其实真挺好的，而且吧，挣的什么的工作啥都特别好，挣的也挺多的。就是我吧，我妈说了，不能让我找太有钱的，就因为说我养活不住。就是我们家就正常的农村家庭，也没有啥就是大富大贵的，反正就自己挣钱，自己自给自足的那种。然后吧，如果要找个条件特别好的那种，我妈说她心里有压力，她心里就有压力，然后我就觉得两个人之间反差就是会挺大的，还是挺想要感觉的，是不是？是。对啊，你能理解吗？能理解吗？能理解，能理解。对对对，虽然这个举动是很浪漫，但是女孩子要是没有感觉，这是也一厢情愿嘛。好好好啊，来看一下16个姑娘对谁感觉最好。我特别想知道你等会儿选的意中人是谁。姑娘们都想说，别选我呀，可别选我啊！我有老多小伙都喜欢我了，是不是？我建议播出的时候能不能把这个挡上，观众也不知道，啊。究竟会是谁呢？这么荣幸，这个数可好算了，我一下就算出来了。而且我终于知道了，在他的眼中，我们场上哪个姑娘是别的小伙都不稀罕的秘密太让大家着急了。好，咱们大家慢慢一点点来啊，来看我们这小伙第一个短片，了解一下。大家好，我叫江振声，今年29岁。
这是我的火锅店。麻雀虽小，五脏俱全。为了多挣点钱，我就没有雇人，店里就我自己一个人。我每天早上6点去菜市场买菜，回来之后开始备料。我这人呢，做事有我自己的标准，拖地呢必须横着拖，而且必须先扫一遍，再拖一遍之后还要再扫一遍。冰柜里的啤酒跟饮料必须分开放在固定的格子里，每种蔬菜呢都有它固定的位置。我是一个做事情比较有条条框框的人，那么每件事情呢都会按照自己的条理去进行规划。就像我这个店一样，在此之前呢也考察了很久，后来听说这里是未来的市中心，所以选择在这里开店。现在我没事的时候呢会看看管理学方面的书，学得多了懂得多了，饭店的生意以后也会越来越好。真的很着急的。在我9岁的时候我的母亲就去世了，所以这些年我最想感谢的就是我的婶。这些年得归你了，要不然你说我这些年辛苦你了，辛苦啥辛苦。所以我现在想好好努力挣钱，给我爸跟我婶买个大房子让他们过。很孝顺呢。爸爸多大岁数了？65。65了。对。什么时候得的病啊？去年。我想小伙子，尤其你跟爸爸之间的感情可能更不一样，9岁妈妈就去世了，其实一直是爸爸拉扯你，是吧？对，就是小的时候那洗衣服啦，然后做饭啦，是都是我爸去做的。然后还有就是我记得很小的时候上学嘛，就是冻脚，然后我爸就把他鞋垫绞下来给我那个垫到鞋里了。今天上这个节目其实是不是也是希望他能够在电视上看见你？对，也希望他能够在电视上看到我，因为害怕就是有一天他可能就是忘了我的时候还有电视能够保留一下这段回忆吧。我想就对我爸爸说，这些年爸爸你辛苦了，我在外边肯定好好努力，一定会成为你的骄傲。